呦，哎呦，难死了！我的，这个我的，这个我的，别动更大，让我帮你。对面那个房子，刚才高温，现在下暴雨，那个水雾一浪一浪的。
还在跑。我们还是神车啊！可怜了这2个车哦。兄弟啊，这个我咋个跳？行路就是一条河，真的是河情路，车子都按翻轨，吓死人了！哇，这水，害怕！电动车，电动车敢过来，然后那边有排着很多的车，他们不敢过来，因为这个水太深了，一片汪洋，路面的积水太深了。看一下这个电动车。可以可以。听到这个响声了吗？乌云盖顶，电闪雷鸣，树叶乱飘，感觉很像开鬼天哦。现在的能见度大概在10米吧，然后这个雨刮器已经调到最大了，还是
基本上看不太清啊，还是只能看到10米。感觉这个雨是一盆一盆往这个玻璃上面倒。哇！我好担心这个雨啊就会消掉啊！听到雷声了吗？哇，又是风又是雨。我靠，还有冰雹，还有冰雹！我就跟着这前面这台车走，千万不要把我带到坑里去了啊，大哥！这样的雨我第一次遇到，特别是在外面开车。大家都停下来吧，干脆大家都停下来吧，不要走了。人类在大自然面前真的就是什么都不是。我操！God! Oh my God!